啊，烧完汁就红了，是不是啊？嗯。上等五花肉做大块红烧肉啊，好久没吃了，整一顿。一口一个的，好，好，这香叶一个白纸，大嘎的。色儿也浅，刚出锅啊。啊，烧完汁儿就红了，是不是啊？所以把汁儿收好了，就妥了，就开啊。这大锅焖饭是好哈，透亮实倍的。又偷的，哇！来一碗，那抽抽我了，气质一下就上来了。不、哦，嘎巴哈，谁想吃嘎巴？没吃过的不知道这样的好，嗯，都是记忆里的味道。
好渴呀。好，酸劲溜的。哎呀，看，这么烫的，太烫了啊！凉快啊，纯俄罗斯啤酒。这口价也真贵，它上面一块太瘦了，这家够肥的。啊，吃这个肥肉你就得吃点咸的，真香。今天特别饿，饿的胃不得劲儿。拜拜吧，朋友们，
吃完了也没缓过劲儿的，就感觉还是饿，但已经吃不下去了。剪辑完上传完了，咱们在评论区见。